各位观众您好，我是李曙芳，欢迎收看今天的股市全方位。台北股市呢下跌了76点，收盘的指数呢来到了10558点。台北股市在今天里面，我要探讨的一个主题是危机跟转机，第二个主题是如何化危机为转机。那你一定会觉得说，我说的是台北股市的拉回它产生的危机，错。今天台北股市的拉回，就大盘的技术面而言，一点危机都没有。它的危机的产生是来自于这样的一个结构。结构如果不改变，台北股市呢，它的路就走不长。什么样的一个结构呢？我等一下会分析给大家听哦。台北股市为什么我说它根本没有很大的危机？因为我们就跟大家讲过，台北股市呢，在这一次，它呢。高点去穿越过10596点，它告诉我们它不是 ABC 的下跌。所谓 C 波的下跌，它的低点会跌破整个 A 波的低点，就是10180，它已经化解掉了。因为如果是 C 波，它的高点不会比 B 波的高点来得更高，所以它不是 ABC 的下跌，它是大底之中的第二只脚。但是它的走法呢，因为它的第二只脚比第一脚来的低，它会比较颠簸，所以它不会一气呵成，所以它涨上去之后拉回回撤，修正五日均线的正乖离正常，而且它修正五日均线的正乖离上面，它的量能上面它是萎缩的，它也没有去跌破月均线，也没有跌破五日均线，也没有跌破这个波方的缺口的下缘10466点，就技术面而言，它是没有危机的。那为什么曙芳说？要化危机为转机，它是来自于它的结构。我说我们在看一个盘，除了看技术面以外，看筹码面以外，还有一件事情，闻味道，看结构。好，那我给大家看一下，台北股市在今天下跌了76点，这是在今天里面来讲话，台北股市涨幅，涨幅集中市场跟 OTC 市场上面。涨幅排行榜，那我给大家看哦，在集中市场第一名是普安，第二名是宏泰，第三名是中环，第四名是宏普，第五名是宏宝，再过来东科。请问这些的个股上面，在基本面上面而言，你能够说出什么？好，你可以说转机嘛，转机成长个股。但他们共同的特色呢，其实只有一个，低价。普安14块，宏泰11块，中环8块，宏普21块，宏宝26块，只有东科高一点点，50块。那 OTC 市场上面来讲，宝利来30块，合唱28块，深科29块，安瑞12块，巨鸿24块。那这期的个股上面没有说一定不好。但是你可以发觉到全部都低价，低价个股也不代表不好啊。低价个股里面你涨很多低价，譬如说你是涨 5G 的低价，你涨 PCB 的低价，你涨一些的低价个股，你说得出所以然来就可以嘛。那有些的涨只是它的同类型的个股涨，它也跟着补涨上来，像保利来嘛，保利来就是这样子。那问题是你的基本面带领你的基本面有一样吗？你就不一样嘛。所以这个部分是来自于第一个低价，它一定是投机力。可是你的结构上面如果都没有办法跟基本面画上一个等号，那就代表你的投机力太大了。不是涨低价个股不好哦，我不是这个意思，而是你的低价个股也要涨对啊。你要涨对，因为这些的个股很多，在之前里面都100张的成交量，200张的成交量，300张的成交量，都是之前没有量的，突然在今天里面集结成军，都是你在之前里面来讲话比较看不到的个股哦。那就代表什么？代表你现在的强股的续航力道，你就没有办法出现嘛。我随便做个举例好了，昨天2337的旺宏。2337旺宏，大家不是说啊，低润的报价上扬吗？涨到快要涨停板，今天一开盘直接开机 ，bang 就下来了。3376的新日新 AirPods 相关的概念个股拉上涨停板，今天直接开低下来了。所以大家里面都做很短，
这也是结构面的问题。你的强股要出现了续航力道，强股出现了续航力道，它才称之为主流。有了主流的部队，这个大盘的攻坚的力道，它才会长，它才会久。所以台北股市现在的危机，就是来自你的整个大盘，你的结构上面，你出现了很大的问题。但是这个问题不是不能改变，因为短期之中，反正现在大盘还没有办法公布营收嘛，然后整个第二季的财报，上半年半年报也公布完毕，所以你打蛇随棍上，稍微投机可以。可是你后续呢？你后续如果都是这些个股涨，那我就跟大家讲嘛，你今天里面本来是100张、200张、300张，都是几百张的成交量，突然涨上来，你要让这些有钱资金、忠实户，我不是指业内主力哦，我是指这些忠实户的资金、有钱人的资金，他怎么进来这些股票？你要让怎么法人的筹码怎么进来这些股票？那如果你是打蛇随棍上、投机力的个股，你现在涨上去的公司派一定到，他一定到。他如果知道我的公司，除非这公司真的很好，否则哪一家公司里面，如果他知道他自己公司不好，涨上来他不到呢？他会到。所以你可以发觉到这个大盘，除了我跟大家讲那个强股没有续航力道，然后今天都是涨这一类型的个股，这个味道上面就不对。所以你必须趁着整个台北股市在大盘，因为现在台北股市本来就是一个在修正五日均线正乖离的时候，它可以修正，你这些个股可以涨，好，可以涨哦。可是等到大盘要往上攻坚的时候，这些的股票能不能够带出所谓的指数？带不出来啊。这些股票涨，集中整个 OTC 市场也没有涨啊。这些集中市场涨，大盘呢跌了76点。你看，在今天我刚刚给你看的这些股票涨 ，OTC 呢开高走低，集中市场跌了76点。那今天的集中市场跌，它是有道理，因为美股的盘后盘是下跌嘛，所以你看台积电这种占指数的，就是跌啊。就是跌嘛，它就是我们台湾股市里面来讲，预先去要反映美国股市盘后期货盘的下跌，我们先跌。我们现在在整个东南亚的市场上面都开始领跌，那你再来看其他的股票，南韩股市因为跌幅很大，所以在最近里面也开始止跌。大陆的股市呢，在2800、2900之间又守住之后攻。那台湾股市今天跌幅比较大，因为你今天的结构上面，你让大家不敢放心的火力全开，趁着拉回去做买进嘛。其实按照道理讲，从技术面的角度，台北股市在今天里面来讲话，已经拉回接近五日均线。我说接近五日均线、接近月均线是可以买的。它是可以买的哦，然后你再设10466收盘跌破的话，当做你的转弱点。这短多，因为五日均线跟月均线它形成了中短期的黄金交叉，是可以做多的。可是你今天这样的一个结构，让大家反而呢不大敢买进。好，要买也只能逢低布局，好，逢低布局。所以我觉得在这种过程之中，台北股市呢要趁着我刚才就讲。台北股市的关键是明天、后天跟下个礼拜。为什么是明天、后天？第一件事情，你拉回你要守住五日均线跟月均线嘛，因为以美国股市的下跌，所以它测到五日均线跟月均线要守住，让五日均线跟月均线这个黄金交叉持续的上去。然后呢，第二件事情，你的拉回量缩没有问题呀。那以外资而言，在昨天里面你可以发觉到，好，今天的新的资料还没有，外资到昨天里面是买什么？台子期大的，卖小的台子，然后呢买一些选择权的买权，但是他也买了卖权，就是告诉我们说他也知道美国股市盘后盘下跌的，美国股市拉出长红棒有可能也要拉回。我们来看美国股市，大家就懂我说的一个意思。美国股市也出现了五日均线的正乖离嘛，他碰到了这一条季线，所以拉回是正常的，它是正常的。那整个一个 NASDA 的部分也是一样啊，回撤很正常，并没有去很不正常的一个所谓的转弱，只是说我们台北股市的结构太过投机，好，不行，可以投机，但是比例上面，好，要安稳好，不然的话对大盘，我说大盘
投机力的过程中，台股不是不能涨，它可以涨，但是走不久，好，走不久，这样的话就不是我们投资人要的那种可以让你真正赚到钱。好，行情一定要让大家可以赚到钱，整个投资的意愿它才会进来。那我们在这个过程之中里面来讲，在今天你就要去持续的观察，刚刚讲的外资在昨天是买大台子卖小台子，买买权，但是也买了卖权。那这个过程中就告诉你说，因为是买大台子嘛，卖小台子，所以他还是偏多，但他认为，认为有涨多回档的可能性，只有这样而已啊，所以他还是偏多的。所以我们在未来里面来讲，尤其明天是周选择权的结算，所以我们在今天就要看外资的期货多单是不是还是保持一定的。如果他的多单再增加，并没有看到退却的一些的现象，那我个人认为，那明天里面来讲话，台湾股市上面，就算美国股市今天，它的盘后盘呈现的下跌，它还是能够守住一定的格局，让它维持一定的点位去做结算，因为今天已经先行拉回，今天已经先行拉回。那在目前来讲话，我个人来讲话，要看的几件事情，第一件事情，为什么下个礼拜，我刚才讲非常的重要，化危机为转机，这些股票，这些的低价个股能够涨，让小生男女能够赚钱，就属方我而言，我并不反对，我并不反对。但是到了下个礼拜，你要让这些资金，因为我们不可能靠小资男女能够把这个行情上面往上去做推动，我们必须要靠一些的法人，不管外资，不管投信，不管中实户的资金向上推动。因为我们台北股市未来里面，我们说现在才过两关，还有后面的三关要过，它一定要有一些的东西去推动这些的指数，而推动指数的这些的人，他有些人会看基本面，所以到了下个礼拜就所有的营收都公布嘛，现在只是少数的几档个股在公布八月份的营收。那如果你的营收公布，你这些营收好的个股去向上去做推动，然后呢，有一些些有题材的，譬如说转单的概念个股，非美供应链的概念个股攻上去，那我觉得台北股市它就化危机为转机。以今天而言，台北股市是不及格的，但是这个不及格绝对不是因为它的拉回76点，拉回76点我就跟大家讲是正常，我在之前就跟大家讲说一定要修正五日均线的正乖离嘛，它一定是要去修正五日均线的正乖离嘛。那你现在只是在修正五日均线的正乖离，本来在技术面就是可以接受的，它不是危机，台北股市的危机，而是来自于它的结构，强股的没有续航力，结构上面来讲不够扎实，投机大于投资太多的比重，你可以有一定的比重，但是你不能够占太多的比重。再过来你来看，这个就是我跟大家讲，现在大家都对台北股市没有信心，但是你的当冲的比例也未免太高了吧，你来看一开高全部都是卖盘量，全部都是卖盘量大于买盘量，尾盘里面再补回来买嘛，这一定是空空空卖卖卖，尾盘再买回来，所以大家都做这么的短，这样的话台北股市来讲话，它的筹码面跟它的一个所谓的结构面它就不会太好。所以你因为一般投资人而言，你要做当冲 OK 啊，大盘会拉回，所以外资没有火力全开，法人没有火力全开，中实户看到这种结构没有火力全开正常，但是等到台北股市要攻，你已经回撤了五日线，回撤了月均线，你要再拉出一根 K 棒出去，对不对？那那个时间点的台北股市就一定要结构调整完成。所以在这个时间点，属方都是用非常中性而告诉你整个台北股市，台北股市它其实从技术面的角度，从基本面的角度，每一个人都可以说出一定好，一定所以然的一个故事。可是呢，当有时候你要看那结构，我在之前 LINE@ 的部分就有告诉大家，有时候你不懂技术面，有时候你不懂基本面，你可以看结构，这个结构扎不扎实你就应该看得懂。我刚才跟大家讲的这些涨停板的股票有几档你认识呢？很少吧，那就是它的结构上面的问题。所以在这个时间点里面，我相信看这个股市全方位的观众朋友，你看属方不是一天也不是两天，我也相信有很多人看了非常长的一段时间，
你可以发觉到曙芳对很多的事情，就大盘而言，我也是很中性很理性来分析给大家听，也就告诉你说，你交给我们，我绝对不是死多头，我也不是一个死空头。在选股的方面而言，我们一定是从基本面的选股，再从技术面上面去做一些的操作。所以在这个时间点，你也可以有你的选择。你在人生之中，在股市的投资，你可以有几种选择，靠你自己一种方法。我就说过，如果你靠自己可以赚钱，我给你拍拍手鼓鼓掌，不用加入曙芳。我说的是很老实很真心诚意的话，我在这个节目上面很少说谎话的，我是几乎不说谎话。我如果要的话，我每天都秀绩效，每天跟你讲绩效，每天骗你就好了。但曙芳不是这种人。我说在人生之中，大家都有很多的选择，你自己做得好你就自己做。可是如果你真的觉得你的操作并不是太理想，尤其在今年，我说今年是非常恩型化的产业哦，中美贸易大战它会使得消费力道真的薄弱，但是也非常多的产业它会因为中美贸易大战以及中国的政策上面而受惠。那那个时间点你可以跟上我们的节奏，跟着我们去买能够逆势突围的一些的个股。所以如果在这里投资的这条路上，你希望有曙芳与你相伴，共同在未来里面来讲创造人生之中的财富，那我们现在推出中秋月圆一家亲团圆价，非常优惠的价格，非常好的会期。如果要把握的观众朋友呢，趁着广告时间点打电话进来，只要行情化危机为转机，在第一个时间点你就可以跟着曙芳一起去做进场。那我们进段广告之后呢，再针对产业个股来介绍给大家哦。您好，欢迎回到股市全方位。其实化危机为转机不是不可能，我们就来看在现在里面危机最大的一个族群，它称之为散热。散热在之前我们就已经有提醒大家，它在上个礼拜五其实就已经什么高档爆大量，高档爆大量，我说一步二看三准备，你要看它隔一天的走势。我们就举例双红，这是上个礼拜五爆大量，隔一天就是昨天再跌，那像这种个股你就必须要心中定见，它应该呢会整理的时间比较久。而且它在上个礼拜五爆大量，是不是已经跌破月均线？我说如果你做波段的人，其实跌破月均线你可以先停利，你可以先停利。但是为什么在这种过程中，我觉得你也不用过度担心它可能在季线这边会做止跌。为什么会做止跌？因为它的杀盘量已经不见了。第二件事情来看6230的操纵，它还守住，就算它去破这个低，看它的 KD 指标会背离，它也会弹。那3338的泰硕呢，它是领跌的啦，但是它的量能上面又开始没有什么异常，而且它在月线附近做缩脚。所以散热因为它的本益比很高，基本上它比 PA 本益比低，但是以散热拉高到20倍本益比上的时候，你自己本身就要小心，因为它不是 IC 设计个股。 IC 设计个股可以20倍、30倍、40倍，散热以前大概都15倍左右，但这一次拉高到20倍以上，尤其泰硕，它当然在这边里面，因为本益比它很容易被修正，但成长性呢，我跟大家讲，成长性是没有问题的，它就是本益比的修正跟位阶的修正，所以我说结构还在调整嘛。那其中结构的调整，一个是涨的结构，另外一个是跌的结构，那能不能够去做止跌？那看起来明天应该是有机会了。但是我有说过，它要再创新高，短期之中要先行整理，尤其是双红的一个部分。那 PCB 的部分呢 ？PCB 的部分里面来讲，因为我说 PCB 唯一的好处，在 PA 啦，跟所谓的 TWS， 跟刚刚谈到的散热 PCB， 它的本益比是比较低。但 PCB 在最近已经变成什么？变成我们在之前跟大家讲的 AirPods 的相关概念个股，它是最强。譬如说2367的耀华，哦，为什么这么强？它还有一个轧空。那主要的原因，耀华在今年里面来讲话有业外，加上它的融券突然的暴增，所以它才会这么强。它的业外加本业，今年里面来讲就是2.5-3块，所以它本益比就变得不高。但是未来里面来讲，它的成长性可能不如2313的华通。华通因为没有业外，所以在今年里面来讲话，大约算2.3-2.5块。可是随着 AirPods 在今年还是有2款，之前整个耀华跟华通被杀下来，就是因为变成台光电
他们那一类型的要出 AirPods 高阶的，但是现在看起来他们还是出两款，一个比较便宜的 AirPods， 一个比较高级的 AirPods。 那比较便宜的呢还是华通跟耀华，可是华通除了刚刚谈到的苹果，它苹果的 HDI 高密度结合板、软硬结合板、电池结合板跟400G 的所谓的交换版的部分，华通都有，所以明年的华通它的成长性比较强。那今年里面来讲，本益比比较低的低价的 PCB 呢是耀华，那它加上一点轧空，但是很多还是很好啦，不管是什么台光电啊那一类型的，大概所谓的一个建测啦，还有呢臻鼎这个部分，你自己去做一些的留意。那 5G 的区块，我们在之前跟大家讲过，说从9月1号开始哦，整个一个中国输到美国的，不管是路由器的交换器，要被课15%的关税。再过来年底是频谱要开始释放出来，电信的标案就开始在后面。那华为的一个区块呢，除了在今年里面来讲话，刚刚谈到中国智慧型手机，今年的9月不是只有苹果，中国的智慧型手机 5G 就要出了，但华为它本身力拼的就是 5G。所以在这个区块上面 ,5G 网通的一个区块 ,8月份的营收它就会起来。所以你自己去留意，不管智毅啦、智邦啦，或是合情控啦，还有很多啦，大概都会上来，甚至低价的 5G 也营收都会上来。这个部分自己留意，什么光环啦、然后正文啦、明泰啦，这个部分大家自己去做留意。那第三个部分你要去留意的，也是我未来里面来讲认为它的一个股价的活泼度够。然后中实户爱，它也代表蓝色的海，毛利最高的就是半导体。半导体里面来讲话，尤其是在 IC 设计跟封装测试，你一定要留意。台湾的一个 PMI 制造业的指数还不到50的龙枯线，但中国的财新指标呢，已经跨越过50。为什么？就是我跟大家讲的，你一定要看清楚世界的方向。现在的美国就是打这个区块，不准美国的一些半导体的公司卖东西给中国，但是中国已经确定，我不管你中美贸易大战怎么打，和不和解，我就是要全力的扶植本土，他们中国的本土。但他们中国的本土在这一年之中扶植得起来吗？扶植不起来。所以他联合台湾变成一个叫非美供应链 IC 设计封装跟测试，这是你一定要去留意，而且未来里面来讲，今年明年都大好，好都大好，它产业能见度都是非常高的，好一些的 IC 设计个股。所以在这个过程之中来讲话，投资朋友，我们已经把方向来告诉你，那就等台北股市的结构化危机而转机，新的投资组合也即将要建立，很多都在口袋名单而已，只等有没有买点的出现而已。所以在这个时间点，投资朋友，你可以有你的选择，也来改变你未来的人生。如果你做得好，自己做；如果做不好，为什么不尝试改变你的人生，加入我们投资的道路上，让曙芳与你相伴。中秋团圆价最佳的价格，最好的汇集，打电话进来，你就能够拥有我们最新的投资组合哦。本公司与分析师所推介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